北京时间9月1日，雅加达亚运会乒乓球比赛全部结束，中国队拿到全部5枚金牌，此外还有3个单项的银牌，成为最大赢家。这是乒乓球进入亚运会以来，国乒第3次实现大包大揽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印度也拿到了2枚乒乓球奖牌，创造了历史。2个团体项目，3个单项，国乒基本没有遭遇抵抗，男团和女团。国乒分别3-0击败韩国和朝鲜，获得2枚金牌。到了单项，国乒的统治力依旧，王楚钦、孙颖莎夺得乒乓球混双冠军。今天的男单和女单，国乒也是顺利会师决赛，王曼玉击败陈梦获女单金牌，樊振东4-2力压林高远获男单金牌。这是国乒历史上第3次实现亚运会包揽。1978年国乒第一次在亚运会上包揽5金，2010年国乒第二次实现包揽，男单金牌得主是马龙，女单冠军属于李晓霞，男双是王浩、张继科，女双是郭跃、李晓霞，混双是许昕、郭艳。在雅加达，国乒再次复制包揽辉煌。当然，除了国乒之外，印度绝对是另一个大赢家。本届亚运会之前，印度还没有在亚运会上获得过奖牌，但是在男团和男单比赛中，印度都拿到了铜牌。男团1/4决赛，他们击败了日本，最终获得铜牌。混双比赛，印度混双组合阿昌塔巴特拉获得铜牌，因此印度也算在雅加达连续创造历史。